哼，秀恩爱，死得快。双十一加大礼拜。哼哼，大庆儿，摸我手干啥呀？谁稀得摸你呀？我也不是故意的。就是嘛，你打扑克哪也碰不着手的。你下回你看我，你戴手套，不行你觉得亏你摸我。不玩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。你瞅瞅，玩玩就急眼。我和大清哥被你贴的跟厕所那拖布似的，不也挺乐呵吗？大倩，你别像拖布，你像花圈子。你是不是变了？行了，你看你俩在这嘚瑟，你看看人家。2月14号情人节，人家成双入对的，咱们干啥呢？斗地主。五一长假，人家大理丽江，咱们干啥呢？斗地主。七夕八一十一，我们干啥呢？斗地主，斗地主，斗地主。今天11月11号了。能不能让地主歇歇？啊！啊！我知道，这张牌是不是老吃的？你才是呢！你是不是抓了一手农家肥呀？行，你俩哈，我刚才准备让你俩一把，看样子不把俩打哭的，你看看的啊，看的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还打哭了，我跟你讲。头几把牌就算了，这几把我告诉你我都有啥，给你报骗啊！大王撒二撒杆全在我儿的。哎呀，我的爹呀！小王撒尖儿撒圈全是带人的。嘿嘿，我俩加一块七八个炸的。错，我要不把你炸的像苞米面子似的随风摇摆，你都不知道什么叫四大发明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你俩这么嚣张是吧？哼，那这把输的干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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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。今天双十一是吧，光棍节是不是啊？咱们输了就强制脱单，大美小米粒都叫过来当众示爱，敢不？就赌这把了，真是，我跟你讲，我这牌要能出，一会儿大马来我咔给他搂怀了，我呱的抱下来，然后我给他对那片高粱酒我开始唱唱一会儿，曲毕，大美还得说话呢。说啥呀？从此以后我就是大秦的人了。哎呀，这家让你吹的吧，这妞让你吹的。黄小黄，这把我要是输了，我就让小米粒上赶着向我求爱，恳求祈求我都不带搭咕他的，我让他哭他就哭，让他笑他就笑，我让他哭笑不得，你信不？哎呀，这家这牛让你俩吹的，你俩要真敢这么爷们儿哈，你看见没？那条路，待会儿走过来第一个爷们儿就是我爷们儿了。好，地主出牌，大飞机3、4、5、6、7、8一样撒，两遍求炸，炸他，炸他，大金哥你炸他，炸炸炸炸炸炸，大金哥炸他。别留牌炸他，我没留牌，我这炸大，你先炸我后炸，炸啥二，我添个二炸。你俩是不是让纸条子把你俩脑瓜子糊成死瓤的了？合起火炸我呀，七八个炸呢，要不要过？同意。大美子，喂，大美呀、啊，来公园一趟，有话跟你说。两个九，春天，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春天在那小朋友的眼睛里。这里有雨呀，这里有北京，还有两个拿着牌的牡丹衣。你